7月12日，已故名伶邓永祥遗孀洪金梅于7月2日因病离世，终年74岁。昨天在北角香港殡仪馆设灵，门口设有邓母洪金梅太夫人致丧处，灵堂横匾写着“淑德流芳”，两边挂着挽联，遗照是一张祥嫂满脸笑容的彩照，中央放了祥嫂四个儿女邓兆尊、邓翠玉、邓兆荣、邓碧玉的花牌，而圈内艺人罗家英、汪明荃、谭咏麟、刘德华、蔡依智、蔡依杰、苏志威、阮兆祥、李美娟等也都有送上花牌。今天是祥嫂出殡的日子，四个子女在灵堂上进行了祭拜仪式。随后，祥嫂的遗体用白色棺木封装，由四人抬上车送火化场火化。长子邓兆尊神情悲伤，捧着祥嫂的遗照，跟弟弟邓兆荣一起送母亲最后一程。直至上车后，仍看见邓兆尊不停地用纸巾抹泪，场面十分感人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